好，那我们现在来评比的是彩妆的部分，一二三，请举牌。嘿，三位都平手，恭喜秋秋跟佩君老师两位平手。平手的原因是。平手其实就代表两位都做得非常非常的成功。嗯，那我觉得他们两位就都抓到了一个诀窍，就是说第一个肤色深的人该怎么化妆。然后他们今天的化妆让我觉得很棒，是因为他们都有把他们的妆跟发型设计师修改过后的颜色融入在一起。你说头发？对，就是头发的颜色跟他们的妆的颜色都会结合了。嗯，不会说哦，你发型做你发型的去发色的修改，然后我画我的。嗯，所以我觉得这一点是蛮可惜的。OK， 好的，恭喜两位老师今天平手哦。不平手，但我觉得没有输就是赢了。又平手了。不过秋秋这次真的画得还不错。接下来呢，要评比的部分呢，就是发型的部分。一、二、三，请选择。哎，两票平手，一票投给志远老师。怎么了？自己惊讶？你看看你的手，染的都是他的黑彩。平手的原因？志远是赢在颜色，他用的很大胆，反而让他有设计，就是这个整体上有设计师的感觉的味道。但是说真的啊，后面的弧度线条推上去的那个层次跟漂亮干净度是碰老师那边的比较漂亮，比较顺。对，所以呢我给平手。哦，一边各站一边。我啦，我个人好像在面壁思过。对不起，谢谢。好的，那请问一下运成老师，刚开始看到国荣的头发梳成往上梳的时候，我觉得很好，是因为他把国荣的这个整个五官哦，又让他就变成显现的比较立体感。那但是这黑彩一喷上去之后，我真的觉得要看呢，看到国荣就必须要跟他敬礼的感觉，他有一点严肃感。那志远他是有把那个振宇的那个发型的角度弧度给抓出来，虽然他喷了一个这个要橘不橘，要金不金，要咖啡不咖啡的颜色，但是弧度有漂亮哦。不是眉清目秀吗？怎么五颜六色也会赢我呢？还是邱运成老师懂我。恭喜志远老师。好的，接下来呢，也就是我们的服装方面啦。服装方面，各位再看一下。国荣呢，他穿的这个是什么风呢？国荣其实有一些点我必须要颠覆一下。很多的人不论男生女生，他们对于体型比较丰腴，他们就觉得一定要穿深色黑色。但是现在他穿红色，你有没有觉得他比前一套他穿的那个蚊帐的感觉要活泼，要有简洁的感觉？而且我跟你讲，比较有活力，反而看起来比较瘦。对，真的，真的。真的，而且我觉得比较丰腴人是不是比较适合硬质，那个料子比较硬一点点，稍微硬挺一点，因为他刚刚那个就是软太软。对，而且他刚穿的那个衣服哈，你走起路来的时候，我就觉得你全身都在晃，这个就不会。哎，水电费缴好了，洗碗了，哇，赞哦。好的，那至于这个振宇的部分呢，就是英伦风了嘛，是吧？请举牌。梁君老师 ，Aki 老师一票，恭喜梁君老师。请问是因为他跟上一套的差别实在太大了吗？他整个清清爽爽的，很干净，很利落的感觉。了解，恭喜你耶！谢谢。哇，那请问一下这个振宇这部分呢？他的整体的搭配，尤其在他的西装的布料跟他裤子他是麻棉麻的这个感觉，搭配他这个书包跟他的这双白鞋，真的是这书包好 Q 哦，赞。好的，那么恭喜梁俊老师，没什么好讲的，太棒了，今天又赢了。裤子的部分的话，我觉得体型比较丰腴的人不要选择穿那个窄管裤，反而穿直筒裤可以让你的身材更加的瘦小。麻烦二位呢，帮我们来走个秀啦，好不好？一起走个秀，来，大同学来，国荣慢慢走，对，国荣慢慢走，你到脚了，好，准备好了吗？请出发。哦，好可爱哦，替我。好的，来，麻烦各位到我旁边来。
那么当然呢，就是来到这个异乡求学哈，你们一定很想念马来西亚的朋友们吧？家人全部都在马来西亚吗？全部都在。哦，我真的，你们要是我的话，我一定真的非常想念我们的家人。恰巧我们 B 节目要在马来西亚播出，哎呀，刚好你们也可以跟这个家乡喊一下话，好不好？你要喊吗？喊，公公先喊。公公先喊，有没有什么话要对爸爸妈妈说？我在这里都很好，嗯，学到很多东西。有吗？嗯，台湾很棒。是这样吗？也可以这样邀请爸爸妈妈来台湾旅游啊，看看。好啊，好啊，好不好？嗯，有时间。有没有看到？穿成这样子好看吧，对不对？就是应该要这样打扮吧。那振宇该你了。马来西亚话，你如果害羞你可以讲马来西亚话吗？对啊，马来西亚话讲华语也是一样。哦哦，对哦，是马来语吗？嗯，可以讲马来语吗？我不会讲。不会讲马来语，不是很会讲。可以啦，我这边很好，吃得很肥。可以，吃吃吃的很肥。你在讽刺谁？我没有。好啦，他们两个在这边一切都过得好，好不好？爸爸妈妈不用担心，好不好？他们这在非常好的老师的手上，所以他们一定会学到非常多的东西，好不好？恭喜两位，谢谢你们，也谢谢所有的老师们，谢谢。接下来还有养生料理等着我们来吃哦。小珍，我们有时候常化妆，那在化妆的时候不是都有粉啊，你也会吸进去吗？那吃黑木耳很好，就是它可以喝进去以后，因为它有胶质，然后它也清肺。